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梁啊。今天和大家谈一下中国的4大名犬啊。这条就是王狗白面金不换，这条是母的啊。再看一下这条小的，这里。哎，小狗，那过来，来啊，白面黄狗白面金不换了，就是这种了啊。这条是小母狗来的啊，这条就是成年的王狗白面公狗。 这种很忠诚的对主人。那这里还有很多小狗，这种是五黑。我把小狗拿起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怎么样子的才叫五黑啊？那到底纯种的五黑有什么特别呢？把它拿起来给大家看一下。黑狗啊，黑狗最主要的是黑舌头啊。我把这个小狗的舌头翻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舌头是深黑色的，这种才是五黑啊。 这条是小母狗，现在大家看到这条就是成年的五黑公狗，很威武霸气的，这种传言可以镇宅辟邪的。出来，出来，这种是金虎斑，啊，它的斑纹像老虎斑纹一样的，传言这种是以前皇帝的御用犬，中国人用来狩猎的。 因为它比较威武霸气，看到没有，像老虎的斑纹一样的。现在大家看到这2条，才是中华田园犬其中最有代表性的小狗。一种是王狗白面金不换，对主人十分忠诚，这种是和看家护院的，所以十分像狗精的。另外一条就是虎斑了，虎斑是以前皇帝中原用来狩猎的，所以也是十分像狗精的。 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